哥们，冬天好，冬冬天的第一场雪下来了，把门口的雪扫一扫。啊！今天可玩高兴了，煮点羊排吃。 这种下雪的冬天，吃点羊排热热乎乎，这不挺好吗？峰哥，看我们的羊排，肥瘦相间，五花三层。开始装盘，羊排冷水下锅，放一把煮肉大料盐，盖上锅的盖，先切点萝卜啥的一块炖。 羊排已经煮了半个小时，再把这个黄萝卜、白萝卜、玉米放，再煮到二十来分钟就可以了。盖上锅的盖，羊排熟了，嗯、呃，这颜色欲直接上来了，捞吧。这味道肯定没治了，再盛点羊排汤。好嘞，快拿上桌，羊排先上桌。 我的羊排再撒点这个小花葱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尝尝。嗯。嗯，这味道是真美味了。 再盛点汤，我这个是肉里找汤啊。嗯，这汤的味道太夸张了。再尝尝这个玉米。 羊排味的玉米，这味道也太夸张了！再尝尝这个白萝卜，嗯，这味道才是味道啊！ 大冬天这么来一锅羊排，从脚暖到头啊，这不挺好吗？